哦。是啊，你嘛是哦。哇，那你遮尔啊拄啊好啊。珊珊，前几工啊，伫你的社群网站顶面的影片，你的生日趴真正足热闹呢。其实哦，迄毋是我 po 的啦，是阮朋友 po 上网的。啥物人 po 迄无重要啦，重要的是影片内面的猛男真正足赞的呢。听讲这个健身房有一个金教练足受欢迎的，我感觉讲吼，伊甲迄个猛男生甲足共的，这嘛是我加入会员的原因啦。啊，珊珊，你敢有熟悉迄个金教练？也是讲迄个金教练就是影片顶面的猛男？这之前我误会金教练，已经感觉对伊足失礼啊。啊，伊会去我的生日 party 跳猛男秀，嘛是为着要赚钱，互小珍出国比赛。讲来这是伊的个人隐私，我应该还是莫讲出来对伊较好啦。珊珊啊，啊你哪拢袂讲话？其实哦，我嘛毋是真清楚啦。金教练。请问你是？我是新加入的会员，你叫我丽玲就用的啊。哦，你好啦。金教练，你的身材真正足好的呢，是一个型男教练呢。多谢你的学啦。珊珊，我愈看愈肯定，伊就是你生日趴影片顶面迄个猛男。咱的爱风风雨雨做阵行。缘来缘去，要留要离，这一世间是天。珊珊，我愈看愈肯定，伊就是你生日趴影片顶面迄个猛男。我跟你讲，我绝对袂看唔到的。李教练，你的猛男秀真正跳甲足赞的，你本人比影片搁较 man 呢。是你替我宣传的哎呦，啊，即摆拢啥物时代啊？这种代志是安怎惊人知影？金教练，希望以后有机会，若是我的生日趴，会当请你来替我跳猛男秀，你一定爱来哦。对啦，我想要上你的课，是毋是直接甲你报名就好啊？毋是，你若是要上我的课，就要先去柜台哦问看卖啦。啊，不过名额有限，你要问清楚。是安尼哦，那呢，我赶紧去报名。多谢你。金教练，金教练，哎呀啦，伊当作是我这个大嘴巴讲出去的，这下我是要安怎甲伊解释啦？较大来，过来，继续，较紧的，较紧的，继续，过来，较紧的啦，过来。你是在创啥？你无食饭啊？袂啊呀，我无力啦。时间差不多了，今日就到这。你是毋是偷告耶？你讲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之前上课拢无这边遮尔忝，你是趁这边上课的机会，你甲我修理对无？我借问一下吼，我是安怎要安尼做？因为你当做你猛男秀的影片是我 po 上网传出去的，其实迄是阮朋友。好，咱两个人都干的是学员甲教练的关系，
你买我的课程，我替你上课，下课了后，咱就是成份人啊。我无需要听你讲话，你嘛无需要向我解释遮尔多。你安尼就要走？即摆已经下课，这就代表讲你买我的时间已经结束啊。我若唔走，若无爱留落来跳猛男秀，你看。你竟然那遮尔无品啊！连一个解释题拢无爱互我，是这样人足稳。原来红五花感觉是遮尔歹，心肝头敢若有一块石头跌落共款。伊真正互我误会，一定要甲我共款痛苦。奇怪，红五花就误会啊！我是安怎甲伊关心，伊安怎想啊？哇，好帅，好厉害！哎，啊恁两个看到遮尔欢喜啊？金教练，阮上你的课上遐尼久，你有剪彩跳猛男秀，那也无甲阮大家讲。就是啊，你若较早讲的，阮一定会去捧场，逐个月拢找你跳一届。是哦，我感真正遮尔受到欢迎啊。就是讲，我安尼去剪彩跳猛男舞，敢会互你感觉足无专业？对啊，你跳到遮尼好，会使讲是艺术咧。想袂到恁遮尔支持我呢，真正我感觉到足感谢啦。敢若用嘴讲无够，你应该爱用行动来表示，毋才对。用行动表示。哦，我知影啦。若无以后你若是办什么活动需要我参加的吼，我一定会去啊。干那安尼尔吗？那安尼我嘛爱看你跳舞。好啦好啦，时到这个跳互恁看啦，好嘛？耶，就会，咱会使看教练跳猛男秀啊！耶！好啦，跳啦！无惨，我阁一直想讲要甲伊会失礼，结果我一月头，伊就伫甲遐个金凤有讲有笑，甚至主动讲要去跳猛男秀，互人看。原来伊就是一个靠青春肉体趁钱的爱钱鬼，无得靠帮助小珍只是一个意外，真正是。啊，说去啊，我插伊。喂，姨哈，啥物代志？哈？你爱我代替爸去幼儿园一逝？等下等你开始先颁奖啦吼。是，对。请问你是？你好，我姓林，我是代表世界建设来领奖的。请问你敢是院长？哦，我是院长啦。啊，林小姐，来，这边请。院长，那个小请教你哦。当时要开始哈，我咧赶时间，我要选要服务你啦，当时。我几点啊？马上就要开始啊！紧。阿强啊，有。你是咧急啥啦？你甲我坐好好，你尻川生虫哟。无啦，哪有？我随着。颁奖。各位来宾，大家好，多谢大家吼，安尼这年来捐遐尔啊侪钱，恁的善心、恁的爱心，互遮囡仔有一份温暖，有一份信心啦，对啦。遮吼有3张奖状啦，是要颁互这一年来捐上侪钱互幼儿园的人士，恁的善心。我希望这个善心会当抛砖引玉。来，咱即马来颁，来，你颁者。第3名是世界建设，世界建设，请就台。世界建设吼，或者囡仔咧食会饱，毋然咧哦，搁捐一个图书室哦。来，歌声吹落去。多谢。来，刷咧。第2名
许明强议员。强啊！哎，你是我后生啦。哎，多谢多谢。哎，小欠不才，哎呦啊，捐钱捐比人较少，实在真见笑。我这做老母的吼，做了无好啦，啊，我等下会甲好好教示。了解。来，即马颁第一名，金永健先生。金永健，这哪有可能啊？敢会是共名共姓？是的，我知道啊。真正是伊。金永健先生哦，哎呦，你哪会遐少年呐？啊，你唔在咧读册？啊，吼，无啦，我即马伫咧健身房做教练啦，可能是逐工拢咧运动，所以看起来有较少年啦。哦，健身房全世界拢是会水后的款哦。无啦，我嘛是有人请的啊，嘛算是打工一族啦。哇，打工咧！趁月级的人吼，一个月当捐遐侪钱哦，幼儿园实无简单。哇，大家人钦佩。哇，莫怪哦，真勇健，你唔都真勇健就对啦。来，颁者。来，谢谢。哎，我多谢大家。哎，你哪伫遮？强啊，你有看到无？捐钱吼，唔是讲落地啊偌深啦，是你看摕会出来，摕袂出来啦。你着甲人学一个，知无？知，我知啦。哎，金姐，了解。这，哎，即马吼的社会，拢进入数位时代啦，卡袂着就拢爱用电脑啦。要毋过幼儿园哦，经费有限啦，遮的小朋友哦，拢用迄旧电脑，所以吼，来，小朋友吼，做一个珍珠的家庭，大家出价，看要出偌济钱，也互遮的小朋友有电脑通好用，咱即马都来画价。哇，我出5000。阿强啊，人出5000哦。哦。嘿，你唔通输人唔输阵哈，画落去偌济？哦，5000哦，好啦，不对，你1万啦。哎呦，1万哪有法度买电脑啦？世界建设出5万。出5万？5万哟，5万有够，5万的买电脑拄好有够。哎呀，输人唔输阵啦！我这个阿嬷吼，替阮囝出10万。有啊，有啥代志哦？算计，无代志。10万啊！有人要搁出价无？若无就是2万的哦，10万。我搁出价，加5万，总共15万。15万，哎呦，好，我给你拍手。你看嘛，人水就是安尼，人水又大方哦，又美丽，而且有再赚，真的是不愧是有爱心。来，拍手。好。你叫我一名，感谢你。哎呦，我这个做阿嬷的吼，迄面老开了，我替阮囝花20万。你花？哎，去，我出来啊！搁去啊！是啦，我的扩大用完啦。这也算刷卡呢。这个珍珠都你带回去吃啊！恭喜你啦！无人要搁出价啊吼，若无人要出价吼，这个珍珠的糕仔丁哦，就是7元的哦。阿强啊，来，你来，来翕一个相。我拍开这是做好的，听无下来叮当。来翕一个相，大家表扬一下，嘿。好笑！安尼哦，幼儿园的小朋友都有新的电脑识听好用啊啦！出来！金教练，
什么代志啊？我想要甲你回失礼。哦，啊，你是对你失礼，讲来听看卖啊。之前我误会你，当作你干那用一支喙骗查某囡仔买你的课。啊，不过后来我才发现，你趁钱是为着要帮助有需要的人。啊，搁有啊，像今仔育幼院啊，我感觉哦，你真正足了不起的，你比政治人物啊，搁有阮公司哦，做拢搁较侪。啊，你今日若无来，我毋着继续互你误会啊。我拢已经甲你回失礼啊，你还搁要计较哦？哇，你会死的人讲话搁安尼哦，而且顶届你讲话哦嘛是足无客气的呢。啊，即马你拢认为你家己毋对啊，我袂当甲你计较者啊。会用一，会用一。啊，煞煞去啦！参照你这款千金大小姐，我看就惊。等者。啊，千金大小姐是倒位惹着你啊？千金大小姐歹应付啊，娇滴滴啦，买我的课阁不爱认真上，啊上课的时阵阁爱开讲，无开讲阁袂用字。你是毋通认为讲我爱讲遐好听话啦？迄是因为别人爱听，我是为着业绩，毋才会身不由己。会对啊？世界集团是恁家的哦。无啦，哪有可能？无。啊，今日因哪会派你来做代表？啊，就头家叫你来哦。对啦。啊，你伫个公司是做啥物啊？拢做，啥物拢做。助理就对啊。我看你拢甲后爸那做伙来运动啦。过生日的时阵，佫叫某人去跳舞。我叫是哦，你是好野人的千金的。我毋是啦，包那才是。阿姨就爱找我，甲伊出门啦。啊，那安尼，你就是伫咧骂人的时阵哦，足算好野人的啦。我为我做过的代志，甲你回失礼。啊，毋过有的代志我无做哦。就亲像你私底下剪彩，我无去甲别人讲。影片嘛，毋是我囥伫咧网络顶悬的。之前对你造成的损失，我感觉真歹势。啊，毋过我会当弥补你啊。弥补？迄第一名的奖金袂少呢。你一个月薪水才偌济，要哪弥补咧？弥补有足侪种方式的啊。嘛有影哦。好啦，无我阁看卖哦，啥物时阵互你表现，安尼敢会用？好啊。